口感 Q 弹的粉圆搭上香甜浓郁的奶茶，台湾手摇饮料珍珠奶茶打进印度市场。随着 COVID-19 疫情趋缓，德里再添一家珍珠奶茶店。不过最大区隔是店家标榜道地台湾口味，坚持使用来自台湾的食材与配方，让民众在印度就能尝到道地的台湾味。This is the first original from Taiwan, and even our staff have been trained on by the Taiwanese bubble tea company, original company. That's why we are hoping very much, but the taste and the product will be exactly same as the Taiwanese original.店主彭藏多年前在台湾品尝到真奶后一直念念不忘，让他决定引进印度，但碍于疫情一直到近期才开幕。他希望借由真奶让更多印度人认识台湾，对台湾有更深的印象。有这样的一个奶茶店，拓展这个我们的台湾这个奶茶相关的设备，这个珍珠到印度来，这也对加强台湾在印度能见度有很大的帮助。那么我也期待这样第一家这种原味、原汁原味的这个台湾奶茶店，那么在印度能够快速的这种成长，那么使得这种文化的交流能够深又广。印度德里台湾商会会长陈宝东认为，饮食文化也是未来台印交流重要的一环，期盼透过美食增进双边交流。